中国有非常好的条件发展成作家笔墨或文人画，因为我们用的这个笔墨纸砚画画的跟写文章的是用同样的东西，所以很自然的会把书法的线条带到里面来。那么如果说是文人又是诗人，很有他的情怀的话，那就很自然流露到他的作品里面。我的画有好几种风格，像是我画墨骨，工笔墨骨的花鸟，那是非常非常的工细，那工紧到说是蜜蜂六只脚都会连关节都把它画出来。那么在这一次展出的是我把水墨的笔墨，那加上我一些现代的观念。举例来说，有一张瀑布的画，水的交响吧，其实看起来它只是在画水，就是一块一块黑，然后一条一条一条。你把它这个局部放大，它根本就是一张抽象画。实际上我不论是画的明月松间照清泉石上流啊，或者是疏影横斜水清浅，暗香浮动月黄昏，辛弃疾的青玉案，那我很喜欢那个诗，所以我用一些笔这样这干干扎扎干干干扎这样子画，然后朦朦胧胧的画出来那个月韵。我很喜欢画月色，然后在里头模模糊糊的有人影，其实那也是在有点像印象派，它不是写实的。我的花鸟非常的写实，但是我钻到很里面去的时候，我就要解放自己，蹦，然后跳出来，然后画这些比较大胆的，但是用很简约的笔触来画我的文人情怀。可以说我在工笔上面在耕耘，大笔是在收获。这次的展览呢，李勇老师为我们提供了两个系列的作品。第一个系列呢，就是写意山水系列。李勇老师他对于月夜有着非常非常细腻的感受跟思维。那在右边这一幅呢，是我们的《春江花月夜》。好，《春江花月夜》是一个对于岁月跟时间永恒的一个赞美。第二系列的作品，工笔花鸟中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老师对于物象的一个细致精微的一个描写与观察。在这幅春意盎然的画面上，李勇老师运用他非常擅长的工笔双反多画法，为我们来呈现春天樱花盛开，蓝鸟互相嬉戏的一个画面。那所谓的双反多画法呢，即在绢的正面跟背面同时作画，它既能凸显绢的非常轻盈朦胧的一个效果，又因为有两层绢同时陈列的一个缘故，前面的景物更加的凸显，但是远景的景物更加的朦胧，那整个画面就是非常的温婉而细腻。